朋友们，又卖出去一辆金冠的 B900啊！曹工，这辆车卖到哪去了？上海，你还要亲自送车吗？这不是有板车吗？还有板车。朋友们，之前团购的金冠房车啊 ，B 型房车，现在已经卖了没有几辆了。这辆 B900也准备装车发往上海地区了。所以说，咱们的团购房车啊，整体来说走的量还是非常的快的。喜欢 B 型房车的朋友一定不要错过。朋友们，现在准备给车友啊安装房车的洗衣机，高师傅这边正在安装。高师傅装房车的洗衣机需要在后边做架子，不需要？需要，必须做架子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那个洗衣机甩干前晃劲儿非常大。哦，朋友们，安装房车的洗衣机必须得在后边做一个架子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好多朋友可能有顾虑啊，就是说3公斤它有这么大的劲儿吗？其实在洗的时候还好啊，我们见过太多的案例。但是在甩干衣服的时候，这个洗衣机的劲儿还是非常大的。如果你不做架子给它固定牢，整个房车的洗衣机啊转起来，车都是在晃，严重的会影响你的使用品质啊。而且长期的话这么晃，可能对车的这个结构，包括洗衣机的寿命和质量都是有影响的。所以说这也是个小细节啊，也算是咱们的一个小干货。洗衣机装好了，朋友们，上大哥的车上来看一下啊，装的位置还是非常的完美的，大家看。朋友们，这个洗衣机现在装上去以后啊，特别的牢固，也不会说因为洗衣服或者甩干的时候来回晃了。给师傅们点个赞。洗也赢。哦，点一倒。大哥现场给咱测试啊，看看这个洗衣机怎么样。哦，往这里加是吧？少加一点就行，因为3公斤它也放不了太多的东西。对。这个东西也比较省水，也省洗洁精。都这些槽。往里一放就行。现在已经开始洗了，朋友们啊，大家看，非常的稳固啊，整体的这个洗衣机没有出现异响的情况。朋友们，现在已经开始甩干了，你能看到洗衣机晃动吗？根本纹丝不动啊！大家看啊，已经开始加速甩干了，特别的稳当，除了不晃还没有噪音。朋友们看啊，这个洗衣机的劲儿还是有点大了，在加到最高速度的时候啊，还是多多少少能感受到一点晃动，所以说不打架子是根本都不行的啊。这个洗衣機还是挺有劲儿的，全速甩干的过程当中啊，整个车跟着多多少少还是有点抖动，所以说装洗衣机啊一定要装架子，朋友们。朋友们，大哥现在要把小冰箱换成这个大冰箱啊，双开门了。之前的话，这个小冰箱冷冻室是非常小的，对，就这么大一点，而且冷冻的效果也不是很理想啊。大家看，这个冷冻箱不可以，还行是吧？这是个进口的。这个是国产的啊，但是就是可能空间太小了，你想，太小，这个很多房车车友啊来咱们这儿小冰箱换大冰箱，因为长期出去旅居，还是有一个大冰箱啊，像这样的，对吧？双开门的，里边可以放更多的食材，朋友们。朋友们，这辆撞坏额头的宇通房车啊，咱们现在开始准备整备了。王总跟高师傅现在准备拆吊柜。朋友们，这个车撞成这个样啊，看着真是有点心疼。换成我死的心都有了。看看这个额头，太惨了。咱们现在上去看一下，从上面看一眼，朋友们，看看整个顶置空调啊，已经完全报废了，额头撞的也是非常的惨。瞅瞅朋友们，太阳能板啊也是撞了稀碎，虽然看起来还是整块的，但是已经都裂了，包括软板、空调。这个额头已经完全都散了，朋友们，咱们轻轻点一下，你看都不敢使劲啊，这块已经完全烂了。这一侧的额头也是损失惨重啊，看看里边的骨架都露出来了。这个车还有补救的价值没了？专业维修，事故处。看到此情此景，大轩还是想提醒大家，玩房车一定要注意限高，因为经常来咱们这边维修额头啊，或者说玻璃钢箱体磕碰损坏的这种情况还是比较常见的。所以说，如果说您的房车啊不幸磕着额头，或者说有损伤损坏的情况下，也可以来到咱们改装厂，因为像玻璃钢整体去维修啊，包括更换额头这些项目啊，咱们也是可以去做的。但是再次提醒大家，一定小心限高。我只想躲在这里，躲在这里，放空自己。